人生啊，无常就是在呼吸间呐。咱唔通等待时光过，人老去的时，等到时间过啦，从少年至青年呐，从青年至中年，安尼呢，一直白白时光浪费，等到呢，人老去咯。那都会感觉到讲啊，过去无好好把握时间，无好好利用，实在是真后悔啊！所以咱要好好把握时间哦，方向爱对准啊，善恶爱分明啊，选择善的方向起来，身体力行。去精进呐！Okay.
为伊长跪，我徒在世也难依。这边来比，真过期，羞辱之事不巧去。敢是有人去害伊，无在害命。
心定穷处安，咋地坠入旧处？今日破案早究竟，爱卿处案就交代依你。行了，行。新元会是首，你看了如何？启禀大人，是首并无外伤，也无中毒的反应。如此说来，应该是当边李梦了。目前看起来应该是如此，也不过如何？大人。小人在西秀阿妈棍顶面发现一种的紫色斑木纹呐。哦，紫色斑木，一种紫色斑木非常罕见。小人目前嘛无法度判断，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呀？您是在查我的死因啊？因为传钢管家，是钢管家，请大人。钢管家在，你是头一个发现死守的人，正是。在那时现场的情形如何？你就像是水来呀，大人啊，会给你情意，一个天我准备要困你东西，你要记老爷烧煤气，东西我也无心气，三更半暝忙惊醒，我赶紧走去。老爷帮兵，看着门窗半开，心头凉。老爷伊拄好呢？伊拄伫个涂骹，我拄伫个涂骹。老爷，老爷，张文，你看到死守的时阵，房间内是甚么情形呢？大人，小人入去房间的时阵，这死守确实是倒伫个涂骹，伊的脚伸向眠床，正手伸向刀啊，正手伸向刀啊，到底有甚么物件？并无什么物件，桌顶并无什么物件。丁文，命人管理府中所有物件，不准任何人接近。是。
共款个。大人，本官有几个问题想要请教你。唔敢，大人请说啊。共款个啊。心家算是富贵门第，应该落笔如云，为何只存你一个？老爷伊对下手人是真严厉，因为贪吃苦，才会离开身家一去不回。换来一路苦啊！在这几日啊，你敢有发现什么异象之处啊？大人啊，我唔哪发现什么异象的代志，写在天公不开眼。老爷竟然就来离开，我甲老爷相依为命这多年，一向向起誓，怎叫我甘休？共官家，恁老爷敢也有什么亲人呐？我的亲人，夫人甲少爷已经搬出去了，小姐也嫁去国家，要老爷的亲小妹已经离开京城。大铁子沿河边。哦，因敢知影沈员外过身的消息？我已经有派人去通知了，也唔过如何？因拢唔肯倒转来呀。因为什么唔转来？因甲员外感情如何？这因对老爷已经无感情了，只存怨恨呐。嗨。
不留机亲我离婚，两面母亲下天伦，恐怕俺千里相远观，其中比脸，其中比脸不单纯。来人呐、啊！来，团修府亲临来见。是。亲临。感真熟悉，无名滋味，影像心怀。茫茫过去，浮沉。新小姐来了，新小姐，请坐，谢大人。是伊，难见叫你今日再归来。大人今日团面露前来，不知有何吩咐？令尊独怜王贤，请节哀顺变。大人不用担心，面露一点亲，早就已经断绝父女之情。伊的心素如何？我已经无关了。